当赖清德愿意站到第一线的时候，就表示民进党的所有评估罢免至少是一个小成功的状态，否则如果是都不成功，赖清德当然就继续退到后面嘛。当他愿意跳出来，就表示目前的民调已经显示罢免是对民进党比较有机会，否则像先前卓冠廷、洪建一讲，那赖清德都要出来切割，因为当时呢可以推卸责任，说哎呀，那个如果罢免失败是这个林右昌的锅啊，是柯建铭的锅，不是我赖清德的锅。那为什么他愿意现在主动出场、主动下场，还站在第一线来主动背这个锅呢？因为他已经看到民调结果，民进党是有机会，那他继续下来添油加柴，主动来搞的话，说不定他能够多罢免掉几席，说不定呢局势更有利，或者呢稳固自己的权力地位的中心。否则现在民进党内部啊也会有一些杂质的声音，也觉得赖清德这样搞好像也不太行，还要人呢去帮他去擦屁股啊，其中的一些派系利益的分配不均啊，觉得赖清德一家独大啦，多少有点抱怨的声音。但如果罢免成功了，那就把这些杂质声音通通都消灭。所以当然有人讲说赖清德打掉在野党是杂质，这个帮赖清德说句公道话，在赖清德的心中，党内不听话的也是杂质，所以那些什么郑国会啦，反正收押那些通通都是杂质。